从大爆炸中幸存的暗夜精灵，爬上做工粗糙的木筏，缓慢地向视野中唯一可见的陆地滑去。值得庆幸的是，在月亮女神埃露恩的护佑下，马法利奥、泰兰德和塞纳留斯在大灾变中幸存了下来。疲惫的英雄们同意领导他们幸存的人民建立一个新的家园。在暗夜精灵们沉默的旅途中，他们看到了大地的残骸，并且意识到是他们对魔法的狂热导致了这场可怕的灾难。虽然萨格拉斯和他的燃烧军团被永恒之井的毁灭摧毁了，马弗里奥和他的同伴却不得不考虑他们为这次胜利付出的代价。仍然有许多上层精灵在大爆炸中幸存了下来，他们和其他暗夜精灵们一起到达了陆地。虽然马弗里奥并不相信这些上层精灵，但他知道没有永恒之井，这些精灵无法兴风作浪。当疲惫的暗夜精灵们在新大陆的海岸登陆时，他们发现圣山海尖儿在大灾变中幸存了下来。为了寻找一片新的定居点，马弗利奥和其他暗夜精灵一起攀登到了海尖儿的最高峰顶端。当他们俯视山下无边的森林时，精灵们发现了一片平静的小湖泊。令他们恐惧的是，这片湖泊的湖水充满了魔法能量。伊利丹也从大灾变中幸存了下来，并且在马弗利奥之前到达了海加尔山。他疯狂地想要延续这个世界上的魔法源泉，于是他将永恒之井的湖水倒入了这片小湖泊。这些湖水所蕴含的能量迅速融入了这片小湖泊的湖水中，形成了一个新的永恒之井。兴奋的伊利丹认为，这个新的永恒之井是一个他为后代准备的丰厚礼物。在他手舞足蹈时，马弗利奥击倒了他。马弗利奥向他的兄弟解释道，魔法是天生的混乱之源，使用魔法最终将导致堕落和纷争。但固执的伊利丹仍然不愿放弃他的魔法力量。马弗利奥知道伊利丹的邪恶计划将会导致什么样的后果，于是他决定永远地结束他那疯狂的兄弟带来的问题。在塞纳留斯的帮助下，马弗利奥将伊利丹囚禁在了一个巨大的地下室中，直到他生命的终结。为确保他兄弟的监禁，马弗利奥授权年轻的典狱官马维隐戈为伊利丹的专职守卫。考虑到摧毁这个新的永恒之井可能导致更大的灾难，暗夜精灵决定留下他。但是马弗利奥宣布，暗夜精灵永远都不能进行魔法研究。在萨纳留斯的关注下，他们开始学习古老的德鲁伊法术，学习如何治愈伤痕累累的大地，并开始在海加尔山脚下种植他们喜爱的树木。